原标题：历史上十大巧合，看完让你怀疑人生，几乎不敢相信，在人类漫漫的历史上，有很多惊人的巧合，仿佛不约而同的大家有着相同想法，都出现了类似的事情。为何东西方都有洪水传闻？为何春秋战国时期，东西方都崛起一批哲人先贤？好像有一只手在背后操控着人类的一切。接下来，就让我们看看东西方历史上十大惊人巧合，看完你可能会怀疑这个世界。一、埃及金字塔王朝与中国炎帝皇帝。各位，东西方文明起源在公元前3000年左右，西方有埃及金字塔，东方正好是炎帝皇帝的产生。虽然这两者有所不同，一者是物，一者是人，但两者却分别是东西方古代文明的起源。二、西方诺亚方舟和东方的大禹治水，据如今的史学家考证，也是在公元前3000年左右，东西方各有一场大水。在西方，诺亚方舟拯救了世界；在东方，大禹治水拯救了天下苍生。三、古巴比伦太阴历与中国阴历几乎如出一辙。在公元前2000年到1800年左右，古巴比伦创建了以月亮围绕地球旋转周期计算的太阴历，与中国夏朝所使用的阴历不仅同时，而且都是每隔2至3年至一闰月，二者如出一辙。值得称奇的是，两者时间上也非常相同。难道当时人们都突然开窍要做同样的事情？四、荷马史诗与诗经。西方伟大的历史巨著荷马史诗产生于公元前9至8世纪，与中国伟大的诗歌典籍诗经产生时代恰好相同。两者东西相应，具为世界诗坛发出最为璀璨的光华。荷马史诗是西方很多文学的起源，诗经也是中国汉乐府、唐诗、宋词等的起源地。五、希腊古罗马文化鼎盛，与中国春秋战国名人辈出在公元前600至300年之间。东西方在文化上同时百花齐放，百家争鸣。在文化上，希腊、古罗马出现苏格拉底、柏拉图、亚里斯多德；中国有孔子、墨子、老子、庄子等。在军事上，西方有波斯基鲁士王、马其顿亚历山大帝；中国有孙武、吴起、孙膑等，可谓是不约而同的辉煌。六、中国老子、孔子与印度释迦牟尼。宗教的出现，老子比孔子大一些，孔子和与印度释迦牟尼生于同时，这两人年龄只相差14岁。可以说，老子、孔子和释迦牟尼，一个创造了道教学术，一个创造了儒教学术，一个创造了佛教学术，三个人都开创了延续3000余年的文化，对世界产生重要影响。七、大罗马帝国崩溃与大汉帝国覆灭之后的南北朝对峙，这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事件。当东方大汉帝国覆灭之后，迎来五胡乱华和南北朝对峙，遭遇苦难的时候，好像有人见不得西方罗马帝国的潇洒，于是也让他崩溃了。公元4世纪，西方野蛮民族入侵，大罗马帝国崩溃，中国正值五胡乱中原，西晋王朝覆灭。公元395年，罗马分裂为东西罗马。公元398年，中国分裂为南北朝对峙。让人惊讶的是，两者相距仅3年。八、大唐帝国与阿拉伯帝国同时崛起，成为世界强国。在公元632年，东方的李渊、李世民父子统一全国，建立大唐帝国。西方的穆罕默德进攻麦加城，创建阿拉伯帝国。两国分别雄踞东西方，同样强大，同样繁荣，疆域也同样宽广。两者都想向对方地盘夸张，但最终都失败。九、十字军东征与中国金兵南侵。
几乎都是野蛮进攻闻名欧洲组织十字军东征阿拉伯国家，与中国金兵南侵宋朝几乎同时，均起于12世纪初，蔓延200年，结束于13世纪末。类似的是，几乎都是野蛮进攻闻名。读者朋友们，不要以为12世纪的欧洲很文明，那时候正处于宗教黑暗年代，非常的野蛮愚昧。时俄国彼得大帝与大清的康熙皇帝都很聪明，但结局不同。俄国彼得大帝与中国康熙皇帝有很长一段时间重合，但彼得要比康熙晚20年登基，只是相继去世。康熙死于1722年，彼得死于1725年。彼得大帝开创了俄罗斯帝国，康熙有效地维护了满洲人利益，最终大清成功奴役汉人仅300年。列位看官，对于史上十大惊人巧合，你如何看待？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